你好，怎么啦？我去王大伯家一趟，帮他去修一个他自己也说不清楚的一个电器。连他自己都说不清楚，你能修好啊？他都已经叫过好几天了，不管能不能修好，我都要去看一下呀。人家一叫你就去，娜娜他们送来的冰箱，你到现在都还没给我接上电。岁月匆匆想。等一下，那里那么高，你一个人怎么上得去呢？我跟你一起去。你这架高柴火好了，我一个人可以的呀。走吧走吧，你一个人去我怎么放心呢？走走走。谁能无奈？爱恨交错不停的轮回。哥啊，这个哎，相聚分这个钱，哎，这个数字在这里按了。哎，我要有花用，哎，藏在心中。谁个？不有啦，有。谁是这个谁是个半天的把鬼，你自个说的挺估计不中了，我也大概不中了。下个月我这个。飘落的季节，谁能看见我心里的泪？我的开着香味，也许已经枯萎。谁还在意我流下的泪？如果爱心碎，我的心化成血，坠落在这世界。把包给我，你去把门口的柴火去搞了。好。人家一叫你就去，娜娜他们送来的冰箱，你到今天都没有给我接上电。像一阵风，多少故事留下感动，谁能无悔？谁能无泪？爱恨交错不停的轮回，相聚分离又是心头，多少无奈藏在心中。花谢花开，春去秋来，我怕等不到你的爱。又是雪花飘落的季节，谁能看见我心里的泪？闻不到梅花开的香味，也许已经枯萎。谁还在意我流下的泪？如果爱要让人心碎，我的心已慢慢化成雪，坠落在这世界。又是雪花飘落的季节，谁能看见我心里的泪？闻不到梅花开的香味，也许已经枯萎。谁还在意我流下的泪？如果爱要让人心碎，我的心已慢慢化老潘，原来你在炒蘸面，我老远就闻到香味了。你炒的蘸面我最喜欢吃，我蛋不要那么多，你自己碗里面放一点。蛋我不喜欢吃，我掐指一算，你这几天肯定想吃我炒的炒大面。还掐指一算，你算的还真准。我这几天就想吃你做的炒拌面。我不喜欢吃蛋。你喜欢吃的，
知道你是生给我吃的，快快。你呀，跑着跑着，老潘快进来，下雨了。大哥大嫂，伟伟啊，下雨呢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放假了，咱们出去玩去吧。你老公呢？找我们出去玩？他自己钓鱼去了，我就来找你们玩了。好好好，快进来快进来，都下雨了，我们进去合计合计。干嘛？是小宝他们来了。老谭，小宝、娜娜，你妈妈来了吗？英文姐，我在这里。欢迎欢迎，你每次来都带东西，我怎么好意思呢？干嘛？哎，小宝、娜娜，快点，我们进去。走。英文姐，我好像闻到有水梨芹的味道呢。英子姐，我们这里不叫水梨芹，叫水芹菜。这么多水芹菜，你们哪里搞的？这个水芹菜是叶红花了好大的力气才搞到的。对啊，那里好多一大片呢。好吧，下面有好多水芹菜。你去吧，等下下雨了。那不行，看见了我要睡着。那你等我一下，别下去啊。春去秋来，我盼不到你的爱。又是雪花飘落。你等一下，来，把这个鞋子放进去。小心啊！你怎么不下去？哦，我这样拍着你，别担心啊。你看啥？我说你看这么一大片，快点，都下雨了，都打雷了呀！哟，这天真的要下雨了，你快点，我回去好了。好了，我马上好了。我的心已慢慢化成雪，坠落在这世界。你小声一点。往里走，别带着了。你看，肉也有了，水芹菜也有了，我们包饺子吃好不好？好。啊，水芹菜包饺子，我还是第一次吃呢。这个可好吃喽！一红，你们家今天咋这么热闹呢？燕子姐，你们三个穿这么漂亮干什么去啊？我们出去玩。出去玩，恐怕是去看人头吧？阿姨，你们不怕堵车吗？业务说的有道理。去年这个时候，我在路上堵了10个小时。啊，堵了10个小时，那我是不敢去了。说好的出去玩，怎么也不去了？你们真是的，说变就变。还笑，别人要笑我们待在家里不出去玩，我们还笑别人堵在路上呢。别人笑我们在家里，我们笑别人在路上。燕子姐，今天我这人多，等会过来搭把手啊。好，我去换件衣服，马上就来。哎呀，不要生气啦。哎呀，伟伟，我来啊！我来吧。我来。好吧。今天放假，我们热热闹闹包饺子多好呀！对呀，我们就不去添堵了。是呀。阿文姐，来得早不如来得巧，饺子刚刚好可以吃了。阿文姐，你先吃。还是在家里好吧，不然还堵在路上呢。本来我也想出去玩的，现在看来还是在家吃饺子好。
好吃吗？快点，你们大家过来端着吃，别愣着了，快端上。那我的呢？在哪来？给你。那你的呢？你的在这里。好好好。今天的饺子好不好吃？